位客人就是想订这一款，那我也只有一个。放在木盒中，上头有精美花纹，这个是客制化的泰国佛牌。十一号卖家原本从超商寄出，却发现买家迟迟没有收到，向超商调监视器一看，才发现有小偷竟然偷偷摸走。看监视器的时候是，寄货他会放在一个箱子里面，但是他没有上锁，他就这样打开，然后慢慢找。然后找到之后就带走。遭窃佛牌价值超过千元，由于是客制化商品，根本没有办法再拿另外一个寄给卖家。还有要向超商申请赔偿，要等上14天才能申请。不过包裹价值大于1000元，赔偿上限金额也只有最多1000元。卖家面对损失，也气得跟店员就责，认为没有善尽保管职责。我放在你们这边的东西是随时有可能被偷的。卖场是开放式的，我们没有办法控制每个人的行为。后来马上报警，警方调阅监视器，发现这名黑衣男子手上拿着偷走的包裹，低头边滑手机过马路，还态度从容经过停车场。巡线至新庄区查获，并搜出窃取之包裹。警方顺利抓到窃贼，超商方面也表示有积极处理，如果消费者有任何问题都能致电客服。只是卖家寄货，店员本就应尽看守货品职责，有类似案件，超商也会负担损害赔偿责任。三新闻罗佩瑜、蔡邦明、蔡宇智，新北采访。